63岁，精明强干，性格直爽，为爱来到选择。我就请一个律师，我说你问问情况是怎么样，后来人家一直调查呢，我的所以说没这回事，嗯，后来就给他放出来了。藏了这么久了哈，这看上了谁呀？哪位男士？好像是曹先生吧。他65岁，忠厚老实，是过日子的一把好手，就是代表一点心意吧。对，阿姨不能这么着急，先给他看看。他们的相遇能否在选择的舞台上擦出火花？这小子好像就没有担当吧，我感觉是这样。在我们家很有担当，第一不管孩子什么事儿，学习还有工作我全管。深入了解了，嗯，还依然很喜欢他吗？一切精彩，敬请期待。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选择，欢迎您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我们的官方微信。我们节目的播出时间周一到周五晚上的9:30，届时欢迎您的收看。好，先来介绍一下现场的三位老师，他们是心理专家金莹老师，欢迎；心理专家王莹老师，欢迎；媒体人李阳老师，欢迎，欢迎三位。首先要认识的是一号女嘉宾，请开门。掌声有请一号女嘉宾，欢迎您，欢迎，你好，来来这里请坐。一号女嘉宾邢代清，63岁，北京人，离异，工人退休，在京有独立住房。这个，哟，这手里拿的什么呀？十字绣。十字绣啊，嗯，您自己绣的是吗？啊，特别可爱的男孩和女孩有亲嘴的这个，特别可爱啊！哎，这绣了多长时间呀？没绣多长时间，3天。3天就绣好了，那，嗯，就够快的是吧？嗯，哦，你有很多十字绣的作品吗？嗯，对，就平常喜欢绣十字绣哈。对 对, 对，绣了有多少年了？绣有2-3年吧。啊，那您这些就是送朋友吗？还是说啊，送一个男嘉宾的？送一个男嘉宾的，嗯，我以为这送我的呢。啊，您今天是有备而来的，那这我不能收着，您先拿着啊。绣的不错，这必须有耐心。怎么握住？那有耐心才能绣好。好，那我们来先了解一下您啊，看看我们一号女士有怎样的故事、怎样的人生呢？一起进入她的原来是你的环节，请看。一辈子就跟他操心了，他让我体验到了爱情，看上一个人，啊，您这3个关键词都是和情感有关的哈。嗯，这一辈子跟他操心是指的前夫。前夫啊，嗯，那当初是怎么嫁给他？是家里人帮您选的这门亲吗？我舅舅在北京。嗯嗯，是选择的这么亲事，所以当初等于是远嫁到北京来了。嗯，对对。但是来北京也是件好事啊。嗯，是好事。嗯，但是婚姻不幸福，前夫吧比我小3岁，家里又最小，就是什么心都不用操，都不操心，就是吃喝玩乐，出去老想出个轨呀。我们原来有这个租的房。就是租的一块地盖的房，租出去了，他跑人家那儿去了。那女的也知道我们快拆迁了，人家后来就是给讹他30万，说他又是，侵犯他了，是怎么样的？反正说了好多，实际上也没干什么，讹他30万，他就报了警了，报了警，给他后来就给他抓走了。后来就是派出所给我打电话，我才知道这事儿。就是您这前夫自己报警说有人敲诈他，结果一调查30万，还把他给抓走了，啊，把前夫抓走了，啊。后来呢，我就一直看不到我的前夫了。嗯，我就请一个律师，我说你问问情况是怎么样。后来说没有强奸他，你就是喝多了，摸摸他脸是怎么样的。后来他就一直就想讹这30万，就是为了说那叫什么报复他。后来人家一直调查呢，我的所以说没这回事。嗯，后来就给他放出来了。哎呦，那这件事情弄得挺大，是不是街里街坊都知道？哎呀，都知道了。嗯，哪年离婚的呀？2017年，哦，9月1号。您说这男的的责任，他肯定是与他责任大，你也不能说完全怨这男的。对对对，女方也有一定责任。嗯，后来呢？您看，您说让您体验到了爱情。
还是遇到了美好是吗？对，有一个人给我介绍一个是海淀区的，比我大两岁，我们俩相处不到一年吧，就是反正都互相心疼弄的。我要睡觉的话帮你倒杯水啦，要是洗个水果给你搁茶几上啦，睡醒了让你吃弄的，我挺受感动的，没受过这感动。后来就说都挺好的，说孩子们一块吃个饭吧，他闺女不同意。为什么不同意啊？他闺女不愿意让他再婚，他妈是得癌去世的吧，不愿意让再婚，就死活不同意，姑爷也不同意。就是你们相处是可以的，但结婚是不行的。那也没提到结婚，就是孩子们吃个饭，就不同意你们交往，就不同意了，他也不吃这饭。您这个当时的这个男朋友，他既然愿意和您交往，你们就先交往着呗。他可是他说你要是再交往，那叫什么，我就说跟你断绝关系啊。那这先生在和您谈恋爱之前就没有想好这些事儿，没跟孩子商量好吗？他吧，这男二该怎么的，这男士挺那叫什么的，挺老实的一个人。反正这孩子一吓唬他吧，他就不敢了。后来把我那微信也给我拉黑了，把我那电话也给我拉黑了。那他就不坚定啊，那特别奇怪，为什么他女儿要不同意呢？可能是有疑虑，怕我要他的房，您不是要他的钱。我说我自来就开始就跟他说好了，我说谁的房归谁，我的房归我女儿，到以后百年以后，你的房归你女儿，是吧？剩下的钱也都归你女儿，是这么说的。您见过他的孩子吗？没见过，见都没见。没见过，就是他回馈给您说孩子不同意啊。就是呀，是没见过，就我们交的快一年了，没见过他孩子。分了多久了？两三个月吧。哦，才分啊。那才分的。实际啊，父母要是找个伴儿啊，这挺好的，给儿女减轻负担呢。跟他在一块儿吧，确实挺幸福的。该怎么说，有个话说啊，到时候遛个弯俩人一块遛去，上公园俩人一块去，都挺好的，就显得寂寞了。所以就开始看选择了。看选择一直老看来的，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也一直老看来的。所以您看后来呢，看上一个人，一直开始也不敢上。该怎么说，就怕邻居们看到，到时候不好意思的。后来说自己的婚姻自己做主吧。那就上吧。就这么样，主要是因为看上一个人哈。对，再不上就怕机会就错过了，是吧？对对，也是这样。那您这都，给我们这个小包袱藏了这么久了哈，这看上了谁呀？哪位男士？好像是曹先生吧？怎么还好像是呢？好像是曹先生，我记得是他，主要就是他的女儿不是在英国吗？他不是在英国定居了吗？我的大女儿也是找一个英国人。那除了这个你们有儿女类似的生活背景，您还看中他什么呀？反正各方面条件也不错，会开车，到时候我们过二人世界。想上哪儿玩就上哪儿玩去，他也说过这事，我在选择上看到的。想吃什么做什么也都挺，我觉得挺好的。你看有眼缘吗？没感觉呢，还没感觉。您看着呢？啊？您给参不参谋？他这，你看他什么情况？差不多就得了，靠不？前两段感情哈，那一次是婚姻，一次是爱情啊，可能确确实实这段爱情呢，弥补了你之前在婚姻中的遗憾。每个人其实性格中都有双刃剑。你看这个第二位呢，他比较温暖，性格中呢一定有他比较懦弱的一个部分。那可能这个离异的和丧偶的真的不一样，相对来讲能够看到母亲这个离世的这个很痛苦的过程，那同时自己可能也会暗暗的对自己说，可能以后爸爸就应该由我来照顾了，一定不能贸然的去见啊，一定是先让他们爷儿俩能够说通了，让他感受到，哎呀，我爸爸最近呵这神采奕奕呀，我爸爸最近满满的幸福感呀，他才可能放心。曹先生呢，其实我们也见过啊，所以我也特别希望就是多观察，然后呢少去表达，啊，就是最终我们是看看我们未来的生活的调是不是一个调，如果是一个调，我们就能唱同一首歌，如果这个调相差太远啊，这个年龄段也没法改，
所以可能也就没有办法，也就也擦肩而过了。其实我觉得阿姨是一个内心很坚韧很强大的人啊。您看您刚才说第一段婚姻中其实有很多不顺心的地方，不如意的地方，她可能不太成器，然后那您就去为这个家庭去奋斗去付出，所以您看您能把您生了两个女儿，而且把两个女儿都还培养得不错，还有一个女儿能够供出国去读书，可见您在年轻的时候是十分拼搏的啊，所以这一次我觉得您又勇敢的来到选择是非常正确的。我觉得您想要干成的事儿一般都能够干成啊，所以就看一会儿这个曹叔上来之后，我们期待看着您怎么把他拿下。谢谢谢谢。今天曹先生也来了啊，赶紧把您的礼物准备出来呀。来来来来，拿上啊。激动吗？激动。紧张吗？紧张。嗯，特别紧张。想跟他说啥呀？想好了吗？哎呀，没有，一脑子一片空白。我、哦、真的，你紧张时候容易空白。没事，有我们三位老师呢。您要实在不会，可以请他们帮您支招啊。咱、先把曹先生请出来啊。好，来，我们请开门。让我们掌声有请一号男嘉宾曹先生，有请。您好，谢谢大家，又见面了哈。谢谢李阳。哎呦，您看着李阳可亲切了、就是、来换个座位。一号男嘉宾曹长和，65岁，北京人，离异，工人退休，在京有独立住房。这个老曹，这有人冲您来的，高兴不？对，高兴啊。想到了没呀？没有，没想到啊。你们俩互相看看，嗯，啥感觉呀、啊，阿姨？行，挺好的。哪儿好？嗯，看着哪方面都好吧。哎呦，见着本人了，觉得更好吗？嗯，对。哦，这曹先生在下边听半天了哈。嗯。对我们这一号阿姨什么印象呀？人挺好的。嗯。挺有责任心的也。啊、嗯。人家说了，看中您第一点就觉得咱孩子们都情况差不多。嗯。女儿在英国呢。嗯。啊，他的女儿也是嫁给一英国人是吧？嗯，啊，这未来可能咱都和国外有一些关联，就觉得哎，挺熟悉这样的家庭背景哈。您觉得这是个优势吗？就如果您找这样一个伴侣，他和您的孩子情况类似，有所相同，嗯，还是比较互相能理解，对，会有更多共同语言，共同语言。嗯，哎，您这女儿是嫁了一咱中国人呀、啊，还是嫁一外国人？啊。好像是那个慧雪吧？好像是，不是您这姑爷是哪儿人？你们知道啊？英国和那个亚洲，他父亲是英国的。哦。就说他那个他姑爷的那个母亲啊，嗯，是亚洲的。哦。对啊。哎，所以你看，等于也是嫁一外国人。嗯。挺好，这好长时间也没见这个女儿了哈。嗯，有一年了吧？有一年了。去年这时候我在英国呢，7月份走的，12月份回来的。曹先生上一次是什么时候来的呀？11月10号吧。嗯，这过去几个月了，这生活有什么变化吗？基本上还如此。还如此。嗯。啊、嗯，但是今天来是有位女士喜欢您而来的，和上次心情就不一样了哈。对。这女士还准备礼物呢，礼物去哪儿了？就是代表一点心意吧。有、嗯。啊、对，阿姨不能这么着急，先给他看看啊，先抖抖我们这个小礼物，先不能给他，得多聊一聊、嗯、对吧，得矜持一点啊，咱先聊聊再给他行吗？好，行、啊、没问题。好，嗯，送您的啊，谢谢。聊好了送您，聊不好我们就带着走了。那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手难牵，这场上的一号先生和一号女士是否会擦出火花呢？我们一起进入两人的更想懂你环节，请看子女情况。先生就一个女儿是吗、嗯、在英国。对。那支持您来选择吧。太支持了啊。您上次节目他看了吗？没看。他在网上可以看的呀。我没跟他说。您上节目没跟他说呀、嗯、为什么呀？没成就没必要说了。没说。那这次您跟女儿说了吗？嗯，我觉得是这样啊、哎、我的事儿我做主、哎、如果说有希望了，我们闺女说了，我闺女跟我说的就是搞好了、嗯，跟我说我接待。所以呢，嗯，在没有行程的情况下说也没什么必要啊，省得让他还担心啊。如果说有8成了，那我跟你说行不行，是吧？还是一句话，怎么说呢、哎、就是有主见的。对，哎，我的事情我做主，但是我会和你去通知。 我绝对的，但得是事儿差不多了的。对。那阿姨呢，您来选择跟俩闺女说了吗？
说了，说了，但是孩子们不管，只要您幸福就得。啊，那这位先生，您挺喜欢他的，您跟女儿说了吗？嗯，也提了。他们看视频了吗？也不知道成不成呢，他们不看视频。哦，啊，他们都没时间，嗯，尤其是我大女儿特别忙。哦，嗯，老师哈。啊。那您没说说呀，啊，这位先生什么什么怎么情况？有没叨叨两句啊？念叨两句，跟我小女儿说，大概齐的说了说。嗯，他就说您去吧。嗯，他啊，说您去吧。嗯嗯，有机会您好好把握吧，有怎么样？对，孩子们都很支持啊，其实是。嗯，愿意让我幸福啊。嗯，健康情况，这个曹先生健康情况怎么样？挺好的。挺好。嗯，做体检吗？平常？嗯，单位每天做。都没什么问题哈，啊，这个阿姨稍微有一点点高血压，要吃一点药，这个您介意吗？这个倒也无所谓，倒也吃半片，今年刚吃的，好像十月份开始才吃。哦，才刚是吃，嗯。刚才阿姨也说了，她就是其实之前有一段还她认为挺美好的爱情，但是是由于孩子们的反对而分手的。嗯，您怎么看待这件事情啊，先生？我觉得这个事情很自然，就说人与人之间互相交流，互相的有一个沟通，如果说不合适，也没什么，太，没什么遗憾，没什么遗憾的，过去就过去了，过就过去了啊。我觉得就是过好今天，对，是吧？是，哎，安排好以后的生活就够了。嗯，钱翻篇了没用。好，我们再看看接下来的自选项内容，两位有什么想要相互提问的吗？没什么，好像上一次车也有住房，你们是吧？嗯，有住房是吧？嗯，住房在哪里？就在紫竹院。女士的房子在通州哈。嗯，对。您这房是什么房啊？我那房拆迁的房。哦，拆迁的房。嗯，一居室在通州是吧？对，58点多吧。您的房子多大呀，先生？对，房也不大，嗯，50多平方米。还有什么问题想要了解的吗？也没什么了解的了。嗯，都满意。我就是二人世界吧。啊，就愿意过这种二人世界。比如说这个相处多久结婚？看情况吧，要俩人都合得来舞的。就快点，就无所谓。先生呢，您认为相处多久结婚合适？顺其自然。三个月半年吧。你这岁数了，你还能考虑2年？没必要。嗯，同意就同意，不同意那就谁也甭耽误谁，是吧？对，哎，就完了。哎呀，我这个手心还是捏把汗啊。我觉得你们两个那种热烈的想要认识对方、了解对方那个热情好像不够啊。阿姨的热情够了啊，对面被燃的没燃起来。我觉得这个男的不是那么热情，抱着一个大火盆过来了。哦，你跟这冰冷的态度一对待，这个女的也失去信心。再更多的请我们老师和观众朋友了解一下先生。好，咱们也争取在沟通的过程中，了解的过程中，把这火扇一扇啊。好，来看看我们一号先生有怎样的故事、怎样的人生，一起进入他的原来是你的环节，请看。我和他有缘无分，清官难断家务事。您上次牵手了吧？我记着牵手了。有缘无分就指的上次录节目这位女士是吧？对。怎么回事？后来没成呢？出去一次吧，后来完了以后吃顿饭，我觉得生活各方面还不太匹配。怎么不匹配呢？习惯呀，老在网上买东西。嗯，或者说参加那些什么团购什么的啊。我觉得我对这挺反感的。就因为这个您不跟他相处了？因为这说话各方面还没有什么太多的共同语言吧。我觉得老师阿姨，您在网上买东西吗？不买，不会买。这个聊到一块儿，他不是这样。换成王老师说什么不能在网上买东西，这日子怎么过？不是在网上买啊。他老去那些什么人家那个一着急啊，那种那个团体啊。我们也在团体上买，又便宜又好。 我指的就是社会上那东西，线下的团体。对，线下的。他去的就是社会上，不定也不了解，就跟人出去去。哦，还要出去啊？出去上那个哦，这儿了这儿了。你连什么所谓的连旅游带买东西那种。对对对对，这我明白了，这个确实是有风险。对，我觉得这点我不喜欢。那这是一方面，还有呢？东北的啊，还是跟北京说话还是不太。那他是在北京生活是吧？生北京生活。啊，也有自己的住房是吧？公租房。基本条件其实还是可以的。还可以，就是还这些东西。清官难断家务事指的是您的婚姻？就是我前段婚姻，也是那时候年轻处理不好家务事，
跟我父母啊，跟这个故乡，就我们俩还挺好的，其实我们那会儿人挺好的。他是针尖儿，我妈是卖萌，这是是说您前妻和您母亲就婆媳矛盾是吗？对，就说他们脾气秉性都不一样。嗯，完了以后呢，其实完人也挺好的，就是脾气急，基础没打好，开始孩子小孩的时候，他让我母亲看，完了以后母亲呢可能是去的晚了点儿，他可能上班没走，就等一看啊，这么长时间没过去呢。他一赌气把孩子抱走了，得这不是就结下梁子了吗？因为婆婆来晚了一点儿，你耽误她上班了，她就特别生气的带着孩子走了哈。就这事儿怎么结的呀？怎么了结的？没结，就他就一直抱着孩子，没让我妈看过。哦，就这么一点事儿，再也不让奶奶见孩子了。就一直抱着上班去。那出现这种情况，您会怎么办呀？我那时候也年轻，我说那个不过就不过去呗，还睡觉呢。反正您就回避了呗。我说这有什么不是什么大事儿。得，他就抱着孩子上班，以后就不搁我妈那儿了。这儿反正留下了不好的印象。这主要是，等我哥把我们家房，不是我们就单位分房了吗？就是单位，那单位宿舍，我哥把我们家房也拆了，这家他急了。谁把房拆了？我哥。我还有一哥，我们在楼底下盖的房不是吗？都是单位给的木头什么的，那时候我们那没有房。明白。没房。为什么把你们的房子拆了？我哥他那房是他的，拆他盖两年，得这个矛盾就更深了。那等于是您哥哥对又和您前妻产生了矛盾，闹这回不是婆婆，不是婆媳矛盾。那我妈说了，我让拆的。哦，你母亲还又偏老大是吧？偏了哥哥没见您。完了以后，我妈还跑里住去了，怕我们闹，怕她闹，得，那慢慢又结一梁。对，慢慢就是久而久之，这矛盾也深，她就不回去了。我说那你别回去了呗，一见面就吵。我说这算什么事儿吧？咱有房，这抹稀泥呗，怎么抹也抹不平。那主要是婆媳矛盾吗？对。哪年离婚的呀？2005年吧。2005年就离了。那孩子那个时候是已经出国了是吗？出国了。可能有孩子还好点啊，有个调剂的。但其实母亲那个时候是不是也已经走了？我母亲没走的吧？没走之前你们就离了。2005年，我母亲是，我母亲哪年走的？母亲哪年走你都不记得？2011年吧，因为我们家是我最小，不用我管，我哥我姐。那这么说，会不会您也其实还是多少有一点？当然您这个年纪不应该这么说，还有点自己的小任性吧。不是，再说我们家那个是这样，基本上什么事都不用我。你是怎么看待先生这段婚姻啊？没什么看法，我觉得最小的好像就没有担当吧，我感觉是这样。哎呦，您都说他没担当了，那万一你们俩走到一块儿，您不担心他对你们的日子也担当不了吗？谁知道呢，反正从我心里吧就怕这个了，又怕喝酒吧，又怕那叫什么没有担当的男人。您这也挺直的。真是的，我就是。哎，女士挺直的。是，没事，有什么说什么，这挺好的。再一个来讲呢，我可以跟您说一下，我这人在我们家不成，在我们家很有担当。第一，我管孩子，什么事儿、学习还有工作我全管，家庭过日子，还跟你们说，不知道您什么，家里头，我们两口从来没有谁管钱是不管钱，那基本上。钱都是我管。那如果您再成家啊，比如说如果有缘分和这位女士走到一块儿，这钱怎么管呀？女士希望怎么管呀？就都搁抽屉里，谁买菜谁从抽屉里拿。不是，现在钱也没有什么搁在抽屉里这一说了，现在都在那卡里边啊，所以都微信里了，各管各的吧。你看我听着你，愿意这就算顺其自然吧。万一相信我呢，就愿意让我管我就管，不愿意让我管就各管各的。反正不能让先生管。我再问一句，您工资多少？我退休金3000块钱现在。先生呢？5000多。只要不乱花，就是啊、谁管都一样。我听出来了，人就是这个。反正女士的意思是说，要不你的钱给我管，要不各管各的，是吧？反正我要把钱都交给你管，那也不成。还想要掌权是吧？那得对，也得多了解他，放心他才让我管呢。真是放心，他不让我管这种的吧？没错。我是觉得就这么点钱，就自己拿着得了啊。到了这个岁数，我觉得财务自由是很重要的，而且他们两个人，我们能够看到也不是乱花钱的人。您说呢？
要一个每天手心朝上，多难受啊！是是，更容易产生矛盾啊！你给我点钱啊，怎么那么快花没了？老了又脑袋又不灵了，怎么花的？经常是记不住。嗯，就咱别说了，就我要问我孩子，比方说我给他200块钱，我回来问他都干嘛花了呀？不知道，他也不知道，然后他很愤怒，你知道吗？就会觉得自己很委屈，是吧？那你想想，这么大的人了，而且他们都单身过，都自己管理过自己，一下觉得哎呀，结婚并不幸福啊，每天审三审四的，所以我不太认为一定要放谁手里。好，只要我觉得夫妻两个人能达成一致，不因为这个事情产生隔阂和冲突，我觉得就是适合你们的方法啊。对, 对，那我还想问问咱阿姨了，聊了半天了啊，深入了解了，嗯，还依然很喜欢他吗？还行吧，就看男士吧。啊，他要说行，就成，就成了。就是啊，就是。那我们接下来要进入表白的环节了，阿姨表白吗？表白，表白，想好怎么表白了吗？没有，脑子一片空白。有老师们呢，要不然听老师给你出招。没上过台。我们这样规定一个小的情景吧，啊，因为就是一表白就说我喜欢你，我爱你，我觉得也挺不深刻的啊。对 对, 对。怎么表白更好呢？杨老师，怎么表白好呢？不能说喜欢，不能说爱啊，这个就太唐突和仓促了。有点太早了。跟叔叔表白，对，对，因为你更了解男人的心。都了解男人的，吓我一跳。我呀，最近想换个发型。行，好啊，想换什么样发型啊？没你不行。可以，这让你喜欢。你看见了，这都没听懂。没听懂。我最近想换个发型。哎，我跟您讲啊，内容可以不叫阿姨，你要学李阳这个劲儿，他一跟人说话就这样，离你很近，很殷勤。我呀，怎么样？这个你要学，表示你的欣赏和他接上。咱俩试一下，离我远点。试一下，试一下。来吧。我最近想换个发型。好，你想换什么发型啊？没你不行。那是个什么型？老女人，老女人，这梁老土味情话，我觉得你们学不了。你听懂吗？没有，那顶蒙都不知道，那是什么发型啊？要不黄老师别给出一招，他这真的是太难接，太冷了。他说我是老女人，太讨厌了。陶先生。我很欣赏您啊，欣赏您对生活的热情和您这个积极的生活态度，然后我特别想跟您试着交往一下啊，看看呢我们能否在其他的地方饮食习惯呀、爱好啊能不能有匹配度，您看行不行？你可以聊聊。王老师，您作为这么有名的专家，这话说也太 low 了。怎么了？提别人啊？就是随随便便一个人都会这么说吗？还用谁说的？还用得着您跑旁边说句吗？人家是针对人彼此性格的，就得要没你不行这种的。恰恰我这么一说，您看是不是？就是对方无力拒绝。对，知道吗？比较亲近感。对啊，你没有办法拒绝。李阳老师的土味情话，王英老师的，我觉得是非常细致入微的。再来一遍，还来一遍，再来一遍。老伴儿，不是，老曹，我最近啊，得给你买个指南针了。为什么呢？我怕呀，把你宠得找不着北了。臭嘎嘣。太有文化了，咱听听金英老师吧啊，这个中年女性不是、哎？他直接到老女那个行列，我都老女人，你三十不是中年？我其实浪漫情怀都没有。对，刚才看见梁老师跟王老师的，我肯定也是比较偏向王老师的，我就叫老曹是吧也？老曹啊。你别看我其貌不扬啊，但是呢，我如果能跟你在一起，我想照顾好你的后半生。你跟我在一起时间长了，你会发现我身上的很多闪光点，我就在这儿等你慢慢发掘。哎呀，这个好听，谢谢您，请是吧？这其实很暖啊。哎，阿姨，您觉得哪个好？这个挺好，这个好。对，叔叔，您觉得哪个好？最后一个好。反正李阳老师那不行。经营教授觉得好，经营那好。三位老师三种风格，对。这个阿姨是有自己的风格的，也许和哪位老师您学习一下，也许您有自己的话要说，咱还是请您亲自说出口吧，好吗？来，有请两位。
我们听听我们一号阿姨想跟我们曹先生怎么表达呢？我来给你们拿到中间啊，多了解了解，就看彼此的性格啦，过的生活啦，都合拍不合拍。那阿姨您拿着这个礼物，您把它递给先生啊，如果先生觉得愿意继续交往，算作你们继续交往的一个小礼物，如果觉得还不是特别的适合，我们也可以选择祝福人家。咱俩了解了解吧。好。这礼物呢，交流待会儿再接。就您现在不接这个礼物，是想再见见我们二号女士吗？也可以。那行吧，那行吧。那您不和我们阿姨去观察室里私下里聊一聊了？不想去了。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完了以后没关系，谢谢点。不客气不客气。行吧，您也休息休息阿姨啊。好，休息休息这边啊。谢谢啊。我也觉得呀，他家不是也最小吗？老小他是。我就找的那个就老小，什么担当父母呀。你别喊这个女人心，你叫鲜花接花了，人家也不见得成，不见得成，你多干100%就成了，男的跟女的。您都没给人家机会私聊啊，还是觉得不是特别的中意是吗？还是有一点儿，这个好像还是有点那个强势吧。啊，就性格上你觉得？性格上有点比较较真儿，我觉得。就有几句话可能确实是有点直哈，没有太考虑别人的感受，从这上面直到是不是缺点，那是优点。这些事情好像是强势。反正你也说了再考虑考虑，好吧，您再思考思考，咱也见一见二号女嘉宾好吗？好，来吧，那我们就请上二号女士吧。掌声有请二号女嘉宾，欢迎您。哟，大家好，你好，欢迎欢迎，老师好，你好。二号女嘉宾刘景兰，64岁，河北人，丧偶，工人退休。带的什么呀？带的那个羊肉。羊肉啊？炸的那个还有莲藕丸子。哦，莲藕。莲藕有点凉了。闻闻。不，特别有心啊，还带着这个好吃的来哈。今早上才在给我烙出来的。哦，今天早上才烙出来的，真的是新鲜的哈。新鲜的，还有原味的，没搞别的啊。很好，这看就是贤惠会做饭的阿姨。羊肉就是原味好吃。我们家吃的就是这样。对我们一号先生什么印象啊？还行吧，做父老实看了。我们一号女士冲着先生来的哈，您知道。那先生还好像没接人家这份热情啊。您怎么看？您觉得他们俩合适吗？还挺好的。哦，那您没觉得自己和先生合适不合适吗？还行吧，我觉得这玩意儿有眼缘。那有眼缘吗？好像不太有眼缘。您所指的眼缘是得高大帅气？是的。啊，还是的。你好，您是这个外貌协会的？不是外貌协会的，我那个对象他就是1.87米嘛，我找的是1.75米以上。您要找1.75米以上的？对。哎呀，这是一定得1.75米以上吗？对，1.75米左右吧。可是咱这个后半生过日子，咱也不是跟个子过呀，人不都是得性格好啊，那脾气头啊，你得高起我吧，低起我不行，是吧？那先生是拒绝了一号女士留下来，想跟二号女士交流，这还没开始聊呢，心就已经凉了。不好意思啊，那您就让他找个比我最好的吧。不聊了。叔叔，咱这二号女士也挺强势的，您有感觉吗？挺有个性的，挺有个性的哈。您是希望找一个温柔的是吧？温和一些。就是他是过日子的。我们静候佳音吧。好，那你先休息一下啊，谢谢了，来。这性格有点跟我陈的那老婆的性格差不多，脾气也挺急的，而且也挺强势的，我老觉得。好，我们来看看我们二号女士有怎样的故事，怎样的人生，一起进入她的原来是你的环节，请看。我给你们带早餐，我是个乐观的人，找个什么都比我强的。听说您带了一堆早餐呢？
是吗？带了好多好吃的。嗯，是啊，来看看带了些什么。让他们尝尝吧。啊，能不能都挺辛苦嘛？我先让他们尝尝。啊，太热情了。我现在给他带了早餐，包子、油条、豆浆，哟，这纸巾、羊肉，还带着那个蘸料哈，孜然啥都有。哦，你炸的那个藕，藕吗？里面是肉的。太有心了，谢谢谢谢谢谢你。还有水果，平常生活中也是个挺热情的人。哎，热情。好做饭，做的好吃吧？对，好吃。就是远呀，近，天天上我家吃。哦，您住在哪儿啊？凤台一海。是自己住吗？还是和孩子一起啊？跟孩子。那孩子们天天有口福哈。那邻居说，说女儿可有福了，你妈买的天天做饭。你也爱做饭是吧？爱做饭。做饭就挺高兴的。对对。看别人做饭好像看不上，就得我做。他做饭还可以，就是让生活料理还可以，挺利索的一个人，干活什么的爽快。您说自己是个乐观的人。对对。嗯，一天没什么心眼，直来直去啊，就是乐观。您是挺直的。您看您刚才对一号先生直接说我之前这个爱人1.87米，就说你这身高不达标。嗯，挺伤人家自尊的。不是，我就直来直去，有啥说啥啊。拐弯我不会。还有从哪些方面能体现您的乐观呀？没啥事儿啊，出去遛弯啊，跳个舞啊。俺家姑娘报名练瑜伽，我还没去练。其实是有过两段婚姻的哈。嗯，对，过两段婚姻。嗯，两段婚姻都是怎么回事呢？那段是那个发生事故，包的矿、煤矿。嗯嗯，发生事故了。嗯，就是第一段婚姻，对，发生是煤矿出了事儿。嗯，对对，你们自己包的煤矿。他自己包的，没有人承担。嗯，所以其实当时日子应该还是过得挺好的，是吧？还行吧。嗯，矿也能赚不少钱。也没赚多少，赚个5000-6000，觉得挺好的。嗯 那是什么时候呀？那是八几年吧。有八几年，就开始要日子越来越好了的时候。对对对。嗯，就赚钱挺好的嘛。后期得出矿上出事了。嗯，对对，是我有两个当场就当场，对，他下井，他自个儿下去，那中午嘛，中午12点多钟嘛，后来那干活的那个小工啊，他说让老板下去看看，后期底下就塌帮了嘛，这样式。当时还很年轻吧？35。您多大呀？我比他小一岁。34岁。嗯，对，我34。那两个孩子也也不大。嗯，都念小学呢。当时的生活其实你们夫妻两个还是过得不错的哈。不错的。嗯，有点积蓄，尤其还念书也几年就花了嘛。嗯，这个男孩女孩啊？一个男孩一个女孩，俺家姑娘大。嗯，儿子小，他差一岁，他俩。那您是一个人带着两个孩子？对对，挺难的。还行吧，我觉得没有难啊。您没觉得？所以说你娘家姊妹也多。嗯嗯，姊妹7-8个呢。啊，有时候吃的啥的都给我往那拿去，也帮着。嗯，也帮点。嗯嗯，后来又有了第二段婚姻。嗯，对，过了4年吧。有他们给我介绍的。嗯，后来这父母也说以后孩子大了，就是你说我岁数也大了，你跟他提前就找一个，他介绍就答应了。那这是一个怎样的先生啊？这个也挺好的。嗯，他家也有孩子。嗯，他家两个姑娘。嗯嗯，俺们都在一起。哦，你们带着四个孩子都在一起。他有父母呢，俺家对象有父母。啊，等于您这第二段婚姻这一家人在一起8口人。对，后期老婆去世了，这不7口嘛7口。不是您这8口人过得当时和睦吗？融洽吗？融洽，挺好的。孩子们也啊，那处的可好了。我这人和谁都行，嗯，都能处得来。那这一起生活了多少年？啊，生活了23年吧。那就等于他的孩子也像您自己的孩子一样，您的孩子对也像他。他拿我孩子当自己，我拿他的也当我自己。哎，孩子一个个，我也上哪了都想，嗯，怎么不回来那样式啊？也都叫。叫妈。啊，进门就叫妈。他们多大的时候您开始照顾他们？嗯，那个小孩是不到5岁吧，4岁半。嗯，家那个小孩。嗯嗯，大11。这4个孩子也相处得很好。嗯，挺好。哎呦，这不容易哈。一大家子人，您和这后来的公婆也挺好。挺好的。嗯，婆婆那个也像我似的，实惠干活。嗯，挺好的。要不然会做饭呢，一做就是8口人的饭。
啊，我做饭都爱吃，对，吃的可香了。那烧那土豆汤、大米饭，烧一大锅，都喝的土豆拉可香了。人多嘛，吃饭也香。那这段时光还是听着挺美好的。我没觉得什么难过、无的愁啊，没觉得。那后来这个爱人是怎么？他是养路旺的，公路段。他是脑梗，喝酒，天天喝酒。是突发的吗？有两次吧。头一次脑梗得了，他就是偏着走，然后去查一拍片，医院大夫是脑梗。后续吃药啊，住院呢、啊，后续治好了。第二年春天他又那样似的，后续去吃，在长春做的那个手术嘛。啊，开颅手术。对，开颅手术了嘛。嗯。这些孩子们都说得为他爸好嘛，说手术能多活几年嘛。手术好些下来手术台，后续和医院说那就回家养了去吧，那走到半道上就不行了嘛。哦，我半道上就没气儿，下午四点钟，在车上说瞅瞅那个，瞅瞅这个，呼吸就没气儿了。所以等于这手术做完，对对，就很快离开了。对对，哎，那时候心要不做的时候也，他们也待会说也活不多久，不做也不行，你做了吧也。那您这第二个爱人离世的时候，四个孩子也都长大成人了吧？都长大了，都上班了。也都上班了，对，都上班了，公公婆婆也都送走了，对，孩子们也都离家了是吗？都成家了。那他一走就您一个人了。对，他家孩子就说在这吧。所以等于就是爱人过世之后，您就来北京和女儿一起生活了。是，这是您的大女儿。哦，和您大女儿。我的儿子小。儿子在哪儿啊？儿子还在老家。哎呀，所以在北京这些年也习惯了是吗？习惯了。不愿意回老家，愿意在这儿，在北京好，还暖和，也交了不少朋友，对，看你，那姐妹都在跳舞呢，还天天在一起，跳舞的朋友，跳舞的天天在一起跳。听说你们今天还准备要表演的是吗？对，表演个节目，行，咱把最后一个关键词讲完，就看看你的节目啊，说找一个什么都比您强的，要求高了、我也觉得要求有点高。要求高了啊？为什么会这么想？我寻那个，你比方那个，学问吧，我小学文化，你学问你得比我高点吧，怎么也得初中以后，初中以上吧，工资嘛也比得给我多我少，我挣的少才两千多块钱，两三千块钱不多啊。身高还1.75米以上。对。是不是还得什么有房有车？不要车，得有住的地方就行。我要求不高，得有房子呀。你没有房子，那么大年纪，那么大岁数，这那么大个年龄，还这的搬那的搬，那不行。您在北京有房吗？我没有房，我家孩子有房子。那如果您找一个老伴儿，他有房也是跟孩子一起住呢？那他和你儿女在一起不接受，你没有房子我不接受。那人家说了，说那您没有单独租房啊，咱俩不都一样吗？都是看缘分，不行就不行呗。有缘分他啥也不说了。那您不怕找一个比您挣得多的人，人家嫌弃你没人家钱多，嫌弃你没房子？嫌弃碰运气呗，再看了好呢。您有点望公务员，不行太高了。我觉得这个每个人的心愿都像您的心愿是一样的，找一个什么都比我强的。但是您这个条件呢，我觉得它不是高，是特别高。那为什么这个男的要找到一个什么都不如我的呢？你给我个理由。我们是因为孤独，所以我们才走这一步。我们是因为没有知冷知热，没有聊天的人，所以我们才找。所以我是觉得，可能更多的是什么人能让我觉得不孤独。啊，什么人让我觉得老了还挺有意思？是，您就往什么方向去找？对，我觉得阿姨其实是一个特别可爱的人，我觉得您其实性格挺好，特别开朗，而且就是您的很多想法都非常的简单。那您看您提的择偶要求看似是很高啊，您其实只是说出了大部分女性的心里话。其实所有人都是这么想的，我找对象都想找一个比我好的，这就是一个最理想的状态。如果他没我好，我为什么要找他呢？但是当我真正看到一个人的时候，其实我会综合的评估他的每一项条件。如果他人好，其实他可以没房；
如果他人好，其实他的经济条件可以不如我，或者说他退休金可以没我高，所以很多东西其实都是在变化的。我相信您心里也是这么想的。好的，接下来我们一起认识一下二号先生吧，哈，等二号先生上来，您表演一下您的舞蹈啊。好，来，请开门。老曹，你好，欢迎您。你好，老曹。来，请坐这边，和女士换个位置。您好。二号男嘉宾周华庭，69岁，山东人，丧偶，社会退休。先生有1.75米吗？嗯，好像没有，没有哈。嗯，那个年轻的时候1.73米嘛。哦呦，那。这个现在抽出来。1.72米了，或者7.1米了。嗯，对。这个儿行吗，女士？先聊聊，学会先聊聊，不上来就拒绝了。行，那咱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手难牵。场上的先生和女士是否会擦出火花呢？一起进入他们的更想懂你环节，请看。子女情况说说吧。一个儿子，两个女儿。哦，仨孩子呢？仨孩子。支持您来吗？嗯，支持来。跟他们说过。今天早上一路上这来这个。大女儿起来做的早点，小姑爷给我开车送我来的。哦，哎，我说儿女都挺好，咱有么说嘛？这个两个女儿一个儿子，也是别人羡慕的。咱有么说这个有两个女儿，你想不到的那么好。哎呀，那么幸福啊！先生说了，有女儿你就知道多幸福了哈。嗯，女婿也一样是吧？女儿对你也很好吧？女儿孝顺嘛。嗯，就是比男孩就是。心细点，所以您看，您一儿一女，现在还是跟着女儿过，对，是，能体会先生这种幸福啊，对对，啊，这个儿子女儿都挺支持您的吧？支持，嗯，好，健康情况呢，先生？我基本就是有点血糖高，嗯，血糖高，每天反正吃3个儿加双胍，别的光也不吃。这女士健康状况挺好的吧？我还行，我也血压高，吃药吗？嗯，有时候不吃，有时候吃。好，这是两个人的 B 选项啊，自选内容有什么想要相互提问的吗？女士有什么想问先生的吗？身高问了，不够1.75米，再问个别的问题，您关心的什么退休金，是吧？退休金多少啊，先生？退休金2000多。多少？2000多。哟，那您这工资不高。您刚才说要多少？比您高是吧？比我高点的，得4000以上。四千以上，嗯，那这2000多呢？也不行，不行。您刚才还说什么来着？哦，得有住房，嗯，先生。我有住的住房。您是在北京生活吗？对。在北京也有自己的住房。对。这点符合哈。嗯。是自己独立住房，您名下的吗？我名下的有，儿子名下的也是我买的。哎呦。我名下这个也是我的，但是这个工资我确实就是工资不高。嗯。你听我说，这个工资高的，他不一定。为你所喜欢的人，这个付出，嗯，我呢到时候别看工资不高，你只跟着我混，一切费用是我的，哎，那绝对不让你拿钱，也绝对不，我不说你有工资你拿这儿，我绝对不主动叫你拿。你要想想一个事儿，两个姑娘一个儿子，都是新车，120万，嗯，您买的，您给买的，都是我买的。哟，你寻思寻思这个。2000块钱工资就能买这些东西，你就知道，就我不是说你别看你4000，你值不到我这个程度，你5000你也达不到我这个程度。来，先生，我跟你说，这女士特逗，偷偷跟我说，说哟，这个给儿女都买了，自己没买。紧接着跟女士，那是不会开车吧？反正我不会开车，对，哎，你看这个事，总能挑到您的这个理儿。您介意他不会开车吗？不介意，不介意，不介意。这个2000多块钱工资也不介意了吧？不是不介意，你工资高点不是宽敞点吗？人家不都说了吗？咱也不靠工资过日子，要不然怎么买这北京2套房、3辆车的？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更多的了解先生了。您还愿意继续聊吗？有的人1.75米的个儿，长得得有什么经济，还得有房，你自己都没房，你还想长那么全面是吧？不可能的。还行吧，愿意聊聊也行。啊，你们都竖着大拇指说愿意。为啥愿意啊？我看那这位大哥合适。为啥合适啊？我看着，适合我们这个小刘妹妹。为什么适合呀？那人家2000多工资，那有的是钱呢呗。以后就因为有钱，那缺
那你非要4-5千干嘛呀？不是，这个阿姨就是因为有钱所以适合呀。是啊，他不是要工资，月儿月要4-5千的吗？那人家说不定。那您这么一说，好像咱大姐就是找一钱多的了，是缠不倒别人。他是说找身体好，不是钱的事儿。我看着他找这个个儿也可以，他老找说找我在家给他介绍过，他嫌个儿粗。我说过他不要这么高的条件，又不是大姑娘了，我说这么大年纪的，我说干嘛找门打呀，门条件这么高，我说。所以你们姐妹们都觉得这先生不错，是想让女士也争取争取，是吧？是。听说你们还准备了一个广场舞的现场表演，是吧？那咱也热闹热闹，跳一段吧，好吗？好。来把您这亲友团都请上来一起跳一段吧。来上来。先生觉得跳怎么样啊？还行吧，自娱自乐啊，是吧？也是为了锻炼身体啊，对，也能有一些锻炼身体啊。您这跳着不太熟练，我看哈。这个曲挺长时间没跳了，又忘一些。那接下来我们要更多了解一下先生了啊，您想了解吗？了解了解，你行，了解。先生也说说对我们这位女士的印象吧。咱这位女士，您有没有眼缘？印象怎么样？没有很心动的感觉，但是这么演员，您有心动的感觉吗？也没有，您也没有心动的感觉，那就等待有缘人吧。啊，来休息一下，休息一下，谢谢啊，不客气。我说我这工资少，我找个比我高点的，身高咱们1.75米左右吧。好，那我们更多了解一下先生吧，看看我们二号先生有怎样的故事，怎样的人生，一起进入他的原来是你的环节。稳扎稳打，步步为营。14/8/28年7个月0.3天，我欣赏一个人。稳扎稳打，步步为营是指的我呢？是这个从农村出来的，全家84年在村里搬出来的。搬到哪儿了？搬到县城。是工作调动啊，还是自己就开始做生意了？自己做生意。哇，那做什么生意啊？外贸有加工的，有产品。不过这些呢，我是在这个商业上干业务员啊。我就把全家就搬到这个一家五口都到县城了。对，到县城了。啊，在县城待了8年。在县城待了8年。赚到钱了吗？反没赔钱，那有我说话。那后来怎么就来了北京了呀？从县城到北京也是挺大的一个变化。这个90年代。初80年代末啊，这个下边这个县城连商业的工业全部的景气，我就再上这个大地方走。有，那您来北京时候想好来做什么了吗？我是嘛也不精，但是我嘛也会，我一见就会。我来北京搞餐饮业，在当时的北京，他这个部队那个公检法还准备叫这个。搞经营了，那是我包的部队食堂，部队食堂，部队对我印象挺好，小卖部有包给我，他有个饲料厂，这个饲料厂叫我就是聘请我任厂长，又在那干了1年，我自己来了，我食堂接个1个月，我全家就搬来了。那您这孩子就来北京上学了，仨孩子？我那小女儿一来上3年级，儿子也在家里，也这个中专毕业了。大女儿也毕业了，到了我来了以后呢，他们都跟着过来了。等于老大老二跟着您就可以上班了，工作了。对，就小子来上学了。小子上学，反正走哪儿都得把全家人带上。对，我这个恋家这是一方面。再一个，作为男人来讲，我说了，男的不光你有责任心，你必须有担当。我就不信这个，到时候你们行我就不行，我不相信这个事儿，我不相信就是我会失败。所以您来北京时候其实40多岁哈，42虚岁。我发现了，其实您就说了，我不是说精通于哪行，但是我做人好，大家都喜欢我，都愿意和我合作，对，干啥都成，对吧？对。所以您看，您从食堂做了小卖部，什么饲料厂，对，您就这个一路就做下来了。对，做下来。那什么时候就够钱买了房啊，买了车呀？
我是98年买的第一套房。哎呦，那您这可以啊，来北京九八年，哎，第一套房，因为我小女儿在门头沟上学，在铁总，我就是为了离她近，我就到那买套房。啊，买套房后来他们都毕了业，都个人有了工作，他们就嫌这个远了，往那买了，在广州买的。啊，嗯，在广州买了以后，这儿子结了婚，我一考虑这个事儿，你万一这个。这个儿媳妇跟婆婆在闹矛盾呢，我在双桥又买一套小那个宜居，宜居现在住着了。等于现在您还是跟儿子儿媳妇住一块呢？不是，我亲家是在房庄住。哦。他也要一个姑娘，愿意不？他闺女叫儿子在他们住。现在我个人住，他们每礼拜六回去。那等于说，早些年就买了房了，又换到市里边儿，所以您这个还是稳扎稳打的，在北京就扎了根儿。那您这14、8、28年7个月0.3天，这是什么呀？我这个老伴儿就跟我结了婚，在农村待了14年。哦，当时也是村里的大美女是吗？不光村里，在我们当地也算美女。那你怎么就追求上的呀？这是也是互相欣赏吧，互相欣赏，还应该说也是也算缘分。刚才他说什么长得跟那《红楼梦》那林黛玉似的，他长得也不难看。跟他订婚的那一晚上，三个没人在家里。就是他起，他这个位置起的最晚。我一看他到了，我知道他肯定愿意了，因为他愿意，我愿意，我本身我就心里有他。所以这19岁就结婚了，娶了自己心爱的姑娘。对对对。所以跟着您在农村先是生活了14年哈，14年之后的这个八是指什么呢？在县城待了8年。哦，接下来28年就是在北京了。在北京，对。这个那妻子工作吗？您这之前他没有工作，就是操持家务。操持家务。家里操持的好吗？从跟俺俩结了婚，他没叫我动过。这屋里头这个拖把，没叫我刷一会儿碗，没叫我刷一会儿锅，不让你干。这他说，这不是你干的活，就是有个感冒，有个发烧的，他要有病，先把你伺候好了再躺下。所以你看，这50年的婚姻爱情，真的就印证了。就家和万事兴，对，就是他把您当成他生活的全部，嗯，让您的这个家务是非常的安宁的，您才能外边打拼赚钱，养育着儿女哈。您要再进入下一段，会不会也觉得要求会高一点啊？毕竟您刚才说到您这个妻子，那对您照顾的无微不至，那您说您这么完美的家庭，完美的婚姻。不过这个事儿呢，反正我也不说、您要说再找一个老婆说、得像我之前的太太一样，又是大美人，这个不可能，又得这么伺候我，这个不可能。但如果您要再找一个老伴儿，我觉得找这样的这很难，或者说没有。你说你总拿你前妻去往后比，那个好像这个人不好过，你把这个人你放到哪儿去了？你说这个事儿，我相信，我也考虑了，就看这个演员。有演员的，相中我这个人第一，第二，再相中我这个人品。要跟我长了以后，第一我过二人世界，我不光这哈我有单独有乳房，我老家也有单独乳房。你别看我工资低，但是你跟着我了，一些吃喝，一些费用算我的。但是我绝对不是说你有工资或者你没工资，你那个钱我绝对不张这个口。我多问一句啊，叔叔啊，您说这个，您大概从00几年也就不工作了哈，那现在退休金2000多，那您这，您说谁要跟了您，什么衣食住行都是您来管，这钱从哪儿来的呀？这买卖房子，您不是就买了2套房也没卖呀？没卖他就没变现呀？我说你听我说啊，我还有存款。再一个呢，我现在的就每月进到我手里的，现在还有7000-8000块钱。咱我给你房租是吗？房租，还有住宅收入，还有7000-8000块钱。钱堆起来了，头儿。有钱，呀，那么说话那么横呢，人家一点不软。我看您最后一个关键词说欣赏一个人，您这还真是看上了一位女人。我看见有一个，这第几期我不知道了，反正就有个网友啊，他是。一下忘了叫什么了，您说说他特点吧。他怎么打动您了？不是他的呢，他的经历，他的这个精神也值得我佩服，也值得我学习。什么经历？
他要是从这个东北来到这个北京，从零开始，说我能体会到他的这个，起码他这个拼搏精神，这个不服输的精神。但是这么一说，这个和您之前的妻子是完全不同的类型。对，因为妻子是一天都没有工作过，对，完全的贤内助。这位女士是一路经历坎坷，打拼过来的。打拼过来，那完全不一样啊。不，他这的这个说话，还有到时候，这个外向，这个通情达理，能理解人。有几句话也是值得我这个佩服，也信任的，也算有眼缘吧。咱说也是要想要，真正的接触起来，我说先从朋友友情开始，慢慢上爱情发展。好，那接下来的这位三号女士，我不知道她是不是您看中这位王女士，因为您也没太说清楚叫王什么。王亚轩。王亚轩，但听出来您对她很有好感，是一个拼搏奋斗的挺坚韧的女士啊。对对对，来帮我推下我们三号女士的话筒。您好，这位女士。您好，主持人。啊，您对我们场上这位二号先生什么印象呀？挺好的，不错。啊，您觉得他是什么性格的人呢？他也跟我差不多少。跟您差不多，挺能干的是吗？对，能干。啊，也能是从年轻就打拼到现在。啊，有这个感同身受的感觉哈。对对对。哎，先生，听出来了吗？这声音是您喜欢的那位女士吗？这你得听声音听不出来。没听出来啊。那我让咱这三号上来看看真人，您总能认出来吧？那能哈。那您先别着急，我们三号女士上场之前，先听听老师们对您的印象和建议吧。那三号女士，请您准备吧。好的，上场看看是不是您中意的那位女士啊？说到年轻的时候啊，侃侃而谈啊，靠自己的努力，你看一说您现在笑的哈，通过自己的努力，然后呢建造了现在所有的财富，是值得我们去来尊重那段的。但是我想跟您说的是呢，过去的它已经是过去了，所以只能在相处的过程当中，您尊敬他一分，他尊敬您一分，通过您这么多的这种智慧啊，这种阅历啊，来走到一起。是啊，您和您这个亡妻啊，就是之所以能够让您特别满意，是因为您是一个控制型人格。那么恰恰呢，您的这个亡妻呢是一个依赖型人格，好，他很依赖于您，然后对您抱以崇拜，所以你没有错的。那么我们再组成的家庭呢，肯定就是什么呀？可能就是相互照应。所以我也特别希望，真的你有一位心仪的女士，比方说我们这位王女士，哈，那你们两个人都属于操劳半辈子的人，她需要的不是你多么敬畏我，我多么敬畏你，而是需要的是什么？你得心疼我，我心疼你。那也许呢，您不会做什么，但是您至少在旁边扒个葱啊，弄个菜啊，是不是？那种状态是我心疼你的状态，好不好？是。那现在门后站着这位女士，是不是您欣赏的那个她呢？咱赶紧认识一下，见见啊！来，请开门。有请我们三号女嘉宾，欢迎您。是这位女士吗？是。三号女嘉宾王亚轩，68岁，吉林人。离异群众演员，您看着本人啥感觉？漂亮，气质身材都挺好。您对先生什么印象啊，女士？挺好的，挺实惠，挺实惠，还那个挺能干的。他这个能干和我可能是有一比。咱这样吧啊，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手难牵。场上的先生和女士是否会擦出火花呢？我们一起进入二人的更想懂你的环节，请看。先看一下 B 选项啊，孩子的情况，先生的三个儿女都很支持，女士的孩子呢？也都支持。女儿还是儿子啊？两个儿子一个女儿。哟，您也三个孩子呢？对对，你们两个人真棒。那孩子们也都支持哈。健康情况，先生？我就是血糖高点，建议吗？我也不打针，不别的不。老人嘛，又没有几个像我这身体的，我没有老年病。好，自选项内容，两位有什么想要相互了解的？来看一下，就是你的住房，你是独立住房，自己住吗？还是跟孩子在一起？我就自己住一个，我哪个租出去了？
但是我住的这个呢，是我买的写的儿子名，我住的那个呢，是我的名我买的。这个我住这个，人儿子不在那住，儿媳妇跟孙子在他妈那儿，就是每礼拜六，他三口回来住一宿。再有礼拜六呢，大女儿跟小女儿去，吃完饭晚上人家都走了，开车都走了，也还少我一个人。有什么疑问吗？实际这个是就不和儿女就掺和在一起，因为年轻和老人他是只说话什么都不。我突然那个阿姨，我突然有一个疑虑啊，因为叔叔说现在的生活是很好的啊，经济收入也不算，因为有房租。但这么听来呢，您现在住的这个是儿子名下的房子。对。如果未来儿子独立了，说我不愿意在丈母娘家住了，我们孩子也上学了，我要回来住。那您就得回双桥，您自己的房子是吧？对，我自己房。对。那您就没有租金了呀？你听我说，到他们回来的时候，我就不准备那个上双桥住去了，我在我县城我再买一套去。县城再买一套？回我们老家买一套。回山东？我因为我现在我每年还得回家过春节，为什么？我还有老父亲，有老伴我到时候就回去，没老伴我回去，再不让你回去。天呀，那你老伴愿不愿意跟你回去？女士，您愿意跟他在山东养老吗？我您来，我就是为了在北京，我才在北京找的，因为我习惯这个二十多年的生活啊。因为你吧，因为你那个还有个老爹，所以你现在奔着往回去。咱说话不好听啊，一旦老爹没有了，你这么大时候你还回老家干嘛去？儿女都在这儿，是不是？对对，我有父母，你听我说，我回去就时间就少了。儿女在北京，咱们就在他跟前儿，让他眼见着。看看你找这老伴儿，最后能啥样？对你怎么样？我来对他怎么样？我来明确一下您的这个想法，因为您现在稍微有点乱了哈。对对对，就是您是准备，比如说儿子将来回到这个管庄来住的时候，您搬回双桥吗？还是说您准备就回老家了？您现在得稍微明确一下。回老家，我要待不个三月两月的，还是以北京为主。起码这儿的一样是十二月，我得在北京待八个月。所以就是没有了双桥的租金，没有了这个房子租金，您能不能保证以后的生活？还是这个都没问题，没问题。我跟你说，您是有储蓄是吧？对对。到毕业那前了，也花不完。这个还有什么想要问的具体问题吗？那个我就问一下。就是如果相处打算多长时间结婚，咱俩得看情况。一个呢看处的这个感情，接触的这个时间，如果一切顺利，一切顺利很快。女士呢，阿姨您是觉得多长时间合适？就如果一切顺利啊，就是一切顺利的话一年之内吧。这但是在一年之内，就是俩人互相处互相来往，对不对？行，叔叔说行。你们真快，都已经谈婚论嫁了，感觉也挺好。互相就是互相照顾一下，了解一下吧。你别整个三天二年你了解完，就像那个女士，你了解一年没用了，结婚会没用了，对不对？叔叔有什么想问阿姨的吗？我没有可问。那可能有些朋友还不太了解您啊，我们也在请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多了解一下我们阿姨啊，一起进入她的原来是你的环节。请看，我是演员，这些年还在做演员，也在。我从2006年就一直干到现在，我来北京20多年了。开始之前拍电影、电视剧，信息流、抖音，这你在那顶全都能看见。还做抖音呢？这女士有好多照片和视频的资料，我们先来看一下啊。个人简历，这是60岁的时候，现在。又过去8年了，拍了这么多戏呀、什么角色？你说你只要你导演敢给我，我就敢去演。哟，这还和明星在一起是吧？对。拍什么像什么啊？挺有意思。这是大鹏吗？我演他吗？演大鹏的妈妈，哪个戏里啊？就是那个《屌丝男士》。真是人扮相扮啥像啥。你说是知识分子还是农村？这是我和他搭一场戏，2页纸。这是什么戏啊？刘荣下山东，我干点活够我隔夜生活，够我隔夜开销，再攒点。现在一个月能赚多少钱呀？1万块钱吧。
所以阿姨也说了，如果咱们成家了，那一些小角色为了赚钱而要去接的活就不接了。对对对啊，但是呢一些大角色，一些大场面和一些名人的合作，我热爱这个行业还是要做的哈。对，这没问题吧叔叔？没问题啊。行，接下来我们要进入一个环节了啊，因为今天叔叔是为了我们阿姨而来的啊，交给您一个小任务，要向我们女士表白，但是同时这个任务呢也交给我们三位老师，请三位老师还是每人出一个告白的方式，然后呢看看谁的最有效，先生愿意采纳谁的，女士又更愿意听怎样的表白方式啊。先请李阳老师。包在我身上。萱儿啊，你知道我在烧烤的时候先烤什么吗？烤心。先考虑你啊。我寻思，我的天哪。关键是看着这阿姨这个眼神儿，估计没听明白。我觉得阿姨这么新潮的一个人是听明白了，但是觉得实在太冷了。你知道吗？就是这话就停在这儿了，不知道怎么接了。阿姨是没是在沉浸当中呢。王老师上接什么呀？对，再来个俗的啊。啊，必须俗。雅轩，确实是我在这个屏幕里呢就看到你啊，我觉得这个风采特别的打动我，一见真人，真的。更上一层楼，我特别想了解你，也特别想像您一样，对吧？因为我们都快70岁了，哈，了解了解，一年半载，如果合适，咱们就携手共进余生。记下来了吗？记下来了。是你的心里话吗？还行。还行，够呛，够呛，哎，就靠你了。叔叔会唱歌吗？我不会唱歌，我会跳舞。不会，会跳舞啊？还行，会跳啊。那您学学歌吧，想想山东的情歌啊。来，妹妹你坐船头，哥哥在岸上走，恩恩爱爱，什么词儿来着？天上的小鸟，走，走了。叔叔一会儿就这样，这就符合您这种霸道总裁的身份。所以老师们示范了三种不同的方式啊，其实一方面是供您参考，一方面我觉得也挺娱乐的啊。您可以选择其中的方式之一，也可以按照自己的方式来。我们先请先生对女士告白啊，然后呢，我们给女士设定了三种情景来回应先生啊。一种这个情景呢是让男士感受到女士对他的爱慕和敬仰，一种形式呢是我是三无人员，我没钱没房没户口，你不害怕吗？第三种是。我从来没有被人爱过，你是那个对我好的人吗？就三种不同的回应啊，也是看看您的演技，也是让先生挑一挑哪种他更欣赏。好，先请先生进行告白，来，请开始。女士请起立。雅轩你好，我呢通过上次节目见到你，你这个精神也挺叫我佩服的。你的经历也是我佩服。我需要学习的，实际上我对你也有个好感，说到时候咱俩要接触这个真正的接触，要成了这个能在一起，到时候我好好的那个来这个怎么说呢？反正包容你吧，你包容我，我包容你，互敬互爱，做到这个家务事儿，一切事儿咱共同承担，快快乐乐的过好后半生。这先生是完全按照自己的内心的真实感受向您表白了啊，我觉得很真实哈，很真诚。那女士，请您按照第一种方式回应啊，这个环境中要显示出您对先生的尊重，小小的崇拜，这种感受。谢谢。这个婚姻也有点奇特啊，这像古代了成吗？这是伺候人才这样吗？啊，那第二种方式，女士说我是三无人员，你不害怕吗？这是一种比较消极的回应啊，也是需要你演出来的哈，来开始。我是一个三无人员，什么都没有。你不嫌弃我吗？不嫌弃。实际上
两人结合了，又友情变爱情，又爱情变亲情。你的一切付的一切费用，你的一切生活由我来负担，我是有责任心、有担当的人，这个你放心。哎，你是调整一下情绪啊，这真是眼泪一下就能出来啊。好，第三种的状态呢，是说我从没被人爱过，你是那个对我好的人吗？我从没人被人家爱过，但是我希望你能爱我吗？弄不着，亚轩，咱这个事儿，你意思到这个年龄了，到时候咱是年轻的激情可能不那么强烈了。就是这个从现在开始，咱由友情变为爱情，变为亲情，所以到时候咱俩结合了，我一定要爱你。好，谢谢啊。我觉得叔叔特别实诚。就是我们情景已经说了，其实每一个都是让阿姨用这个演的方式演出来的，但是先生都特着急，一个红了我赶紧得解释啊，你别哭了，我不嫌弃呢。但实际上如果在真实的生活当中，先生您觉得我们女士刚才哪一种状态您会觉得更能接受、更舒服或者更喜欢？更喜欢第一个吧。第一个，就咱相敬如宾，你喜欢我，我谢谢你。我问一下女士，刚才在这三种情境当中，哪种更接近您本身的想法？后边这种，就是希望我没得到过爱，他一直承认说爱我。您能给他好好的爱吗？那绝对，自己结合了绝对给。绝对。我可以这么讲，你的儿女就等于是我的儿女，我的儿女也应该是你的儿女，一定要思路基础。这是我所希望的。好，谢谢啊。来，两位先请坐啊。也聊了这么多了，听听老师们对二位的匹配度和他们的这个性格呀做一个点评和分析啊。二位的匹配度还是挺高的，这位先生啊，他是比较有那种男人的那种自尊和自立那种感觉的，他希望的就是您呢能够比较欣赏他、崇拜他，跟他在一起呢，他能够让您啊无忧无虑，您不要考虑过多的事情，包括将来住哪儿，那都不是问题了。将来处着处着，那些都迎刃而解了，都不是你阻碍你俩的问题。您今后如果选择了对面的这个阿姨，您的生活当中，您要做好被管理的准备。这个被管理不是说指挥您干这干那，而是说棋逢对手。所以，如果您做好了这样的准备，我觉得之后您二老的生活应该是有滋有味的。老师们还是觉得你们匹配度很高的哈。那接下来先生还有四号女士呢，您还见吗？不见不见。那女士还有三号先生呢，您还见吗？我不见了。不见了。见你四号吧，四号特漂亮。不见。那我们就请二位进入观察室，你们进入私聊的阶段好吗？最终选择我们再看看你们的决定。好吗，叔叔？谢谢。牵着手进入观察室，好好聊一聊，一会儿见啊，一会儿见。人不错，挺实诚的。我还挺能干的，你说。慢慢的接触接触，进一步了解了解，为了避免以后的麻烦。接下来我们要请上的是三号男士了啊，来，请开门。有请三号男嘉宾。啊，老师好。欢迎您，来，请坐，请坐。您好，您好，又见面了啊。见面了。三号男嘉宾赵金贵，67岁，北京人，离异，工人退休。上次什么时候来的呀？2019年9月份嘛。用那一年半的时间了。那可不。你看我就好像咱俩昨天还聊天来着，挺亲切的。来看看我们三号先生有怎样的故事、怎样的人生，以及进入他的原来是您的环节。大酒店的小洗衣工，伤心太平洋，你来了就当家。哟，这上次没说啊，大酒店的小洗衣工是您吗？86年转的嘛。什么叫86年转的？我们是农转工嘛。啊，亚运会不是在我们这开的吗？哦，在北四环那边是吗？就是鸟巢那儿。嗯，哎，那个地方原来您还是农村户口，后来转农转非了是吧？对。嗯，然后就去、是去五洲大酒店工作了吗？对对对。哦。90年去的分配的五洲大店嘛，嗯，一直待到退休，12年退休，做洗衣工啊，26年多嘛，那挺累的吧？应该累还能接受，嗯，因为我有这个从农村长大，有这基础嘛，啊、但是来说就是热，热一般人受不了，嗯，
你像那屋子整个全是洗衣、熨衣、烘干、烘干，夏天50多度。哎呦，那真挺整天是汗泡着。所以就是高温，又是体力啊，也挺辛苦的。对对。但您踏踏实实干了20多年，可不？那退休了以后，是不是退休金还不错呀？我退休金不高，我不算农转，算农转。哦。我们在农转以前那一块不算。等于工龄从后边哎，进了酒店以后，90年啊。但其实随着这个农转费呀、包括拆迁呀、什么的，生活是越来越好了哈。也住在城里边，现在有多楼房是吗？我们就是也等于就地上楼了。往西跟那个鸟巢水的房隔一条马路，有多好的地儿啊！就气死了。所以其实听您这么聊这一会儿天，能感觉到您对现在生活还是挺满足的，挺知足的，是吧？满足，知足。你说他实在哈，咱没有什么挖耳心眼，实在那也是。你这伤心太平洋是不是借了个歌词说您这情感不是很顺利啊？情感不顺利。嗯，我是两段。嗯，第一段就是。我的姐姐她一个同事给介绍的，嗯，这是就第一任夫妻。那会儿老人也说你还要求什么呀？没有那么高的要求。那后来也生了孩子了，出什么问题了呢？那会儿就有磕磕碰碰，完了他就走了。他有姐姐在新街口，一吵架完了上他姐姐那儿了，我去接就不回来。对对对，年轻时候估计您也有脾气吧？那会儿有脾气，确实有，对吧？这可能吵起架来也口无遮拦。对对 对, 对，会不会也动手呀？动了点手啊，我猜就是动了几下。可能年轻姑娘受不了这气，就不肯回来了，是吧？对，嗯，因为那会儿啊也没有什么交流，也没有什么感情。那后来什么时候离的呀？最后就是86年吧。他提出离婚的吗？投演唱会，对。后来第二段呢？这应该是您已经比较懂得什么是夫妻之道，什么是婚姻了呀？也是自己选的吧？第二段。第二段是自己选的啊。您这第二段，我印象中还挺长一段时间的，是吧？对啊，19年啊，我们2001年啊，嗯，认到结的婚啊，嗯，19年3月份离的，叫因为卖这套房，嗯，538万，我说卖完了，咱们不租了。为什么说不租了？我说租房我租够了，这事儿那事儿漏水了，什么灯泡坏了都得找你，我咱不租了，把搁在银行里有利息，愿意玩的趁着身体好国外溜达溜达，嗯，国内进出溜达溜达。我完了，你有退休金，你要多少钱为够啊？不行，非要买。卖完那个钱到手了，高低还是又买了一套。买一套，我说加我名，得没戏了，钱一到您手里横了。那您现在住哪儿啊？我现在还有一套，还有一套是吧？嗯，在天天苑吗？那钱呢？那个500多万，除了买房，剩下的钱呢？你都在他那儿了。等于您这房子卖了，自己什么都没落着，还不什么没了吗？实际那个卖这套538万，这是我父母。房这个您应该通过法律手段是可以拿回来的吧？现在啊、正在解决这个。在你们婚内卖的还是离婚之后卖的？在离婚当中。这个离婚呢还是房屋中介给我们出的主意。哦，说是假离婚。哎，对，这假离婚啊，说为了买我们卖这套房，他少纳税，咱也不太懂啊。所以离婚之后，人家在单身的状态下买一套房，写自己名下了，就真和您没关系了哈。对，您说大家都没房没钱的时候，多苦的日子都能过。哎，您说这个，真是现在房吃窝头咽菜、这两口能过，钱多了还真生活水平提高了，生活质量提高了，房有了。对不对啊？穿得也好，吃得也好，过不了了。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早想好了的。这女的早有蓄谋，早蓄谋已久了，有事不是一时半会儿的事儿。您看，您这说了，你来了就当家，这也是对未来生活的一种安排和规划哈。对。啊、因为为什么这么说呢？嗯。我愿意找一个过真正的二人世界。嗯。为什么这么说？我首先。我要是对方同意的话，我可以给对方一个宽住的住处，
嗯，这天通苑的房子是吧？哎，这是没问题。多大呀？不到一百六啊。有，那是挺宽敞的。150多啊，就两个人住真是宽敞、啊。两个人，现在就我一人。嗯。另一方我也没负担，上没老，父母全不在了，下有小，但是都过挺好。我没，我不牵着我。嗯。我上哪去，我可以站就走，不是说今天你得给我接孩子，后天你得帮我送幼儿园，不牵着我。哎，想找一个人好好过二人世界，对，还得让他当家。那绝对他当家。其实您说想让他当家，我这人我要求不高，只要我不冻着我，肚子给我填饱了，就现在要求不高了。我没有找那个今天得俩菜仨菜，我还什么都干，我身体不是棒，没问题。嗯，做俯卧撑。现在七八十个，要是投资北京的，那这男的是北京的，挺好，房也挺大，实诚啊，但是多实诚啊。您说你来了就当家，其实是对对方的一种尊重和信任。对，而且我也知道，其实您还真的看节目看着也挺想让他来给您当家的。哎呦，我天天看这节目啊。我真是看了好几年了，一天不落、嗯。我看完节目，看完这节目选择，我还睡觉呢。看上谁了？叫李桂平。哦。我觉着就是看表面还行，挺合适的。打算见见面、哦、聊聊。怎么就觉得合适了？您是说他什么情况呀？他是黑龙江人吧？黑龙江人。嗯。会计退休。嗯。是长得挺漂亮的。还行吧。反正您就是看中了哈，我对、嗯，就想接触接触。哎，我们观察室还有一位女士啊，四号女嘉宾，我也不知道她是谁，连个线听听啊，是不是这位李女士？啊、来帮我推一下四号女士的话筒。啊、您好，女士。品红好。嗯，您对我们场上这位三号先生什么样的印象呀？啊，挺诚实，啊，实实在在的。您觉得可靠吗？可信吗？嗯，是个哎，挺可信可靠。如果您将来成家了，您自己愿意做那个当家的人吗？愿意吧。哎呀，看来您对我们三号先生印象不错是吗？嗯，还行吧。那我得问一下先生，您听出来了吗？这位是您看中的那位李女士吗？没听出来。没听出来。女生我也没记住，但至少听出来她对你挺有好感的。嗯，所以得赶紧认识一下吧，说不定还就是这位李女士呢。行啊、嗯，好吧，那我们等待李女士上场的这个过程中，也请我们老师们啊，给您一些建议啊。因为咱们这是老熟人啊，人很实在，而且呢也没有那么多的斜的歪的，能在一个岗位上干近20多年，我觉得他一定很踏实，而且呢也会比较满足。那么今天呢，您看这位女士呢？我想也是经过您深思的，您的这位女士可能和您对未来生活的这个想法或者愿景能够搭在一起，是这样吗？对对对。嗯，我坚信只要您会表达，一定今天会有收获的。谢谢谢谢。好，那我们赶紧开门看看是不是您中意的这位女士啊，来，请开门。掌声有请四号女嘉宾，欢迎您。哎呀，这是老朋友了哈，您好。哎，先生是他吗？应该是。来，女士坐这边啊。谢谢。哎，你好，你好，你好。这握手都怪不好意思的，别让人那么高兴干嘛呀？人家握个手你那么开心。不是，想握又不想握，好玩。害羞羞涩的感觉啊，请坐，请坐。四号女嘉宾李桂平，58岁。黑龙江人，离异，会计退休。是那位女士吗？应该是。应该是啊，就是吧。就是。那本人好。应该差不多。好看吗？好看。哎，你看，哎呀，你笑起来真好看，是这种感觉吗？是。嗯，你喜欢人家什么呀？当面赶紧说说呀。喜欢气质。有气质。有气质。女士对先生什么印象呀？刚才听了半天他说他的过往。嗯，挺好的，挺实在的，还可以哈。嗯，愿意更多的接触哈。嗯，可以了解了解嘛。好，嗯，那有缘千里来相会，无缘对面手难牵。这场上的先生和女士是否会擦出火花呢？我们一起进入他们两位的更想懂你环节，请看。说说子女情况吧。先生是有一个还是两个孩子？跟我是一个。哦，就当时和第一任妻子哈。
等于你们两位一人带了一个孩子，带一个。那您和另外一个孩子没有来往吗？有，也有。嗯，俩孩子呗，那就是。啊，对对对。都支持您吧。都支持。您呢？我一个女儿。女儿在北京还是在老家？女儿在北京。支持您吧。支持。嗯，好。健康情况呢，先生？身体没问题。嗯，还能做七八十个俯卧撑呢，您看到了吗？没看到。你看没看到什么活我也能干。您上次做节目的时候做人家没看着呀，您今天得现身。您就做到您这个有点累了就可以停了啊。开始。可以啊，挺轻盈的哈。19 20 21 22，你喊停就停啊，女士，你要心疼了就停。啊，这就停了。啊，停吧。我看出来了，先生做几十个是不成问题的。所以身体特别好。身体没问题。嗯，女士。现在我一片药都不吃。女士呢，您的身体状况怎么样？我也不胖。还好。还好。嗯，也没什么基础病哈。每年一次体检。啊，看看自选项内容，两位有什么要相互提问的吗？女士有什么想问他的？退休金情况吧。退休金，退休金4000吧。嗯嗯，有其他的储蓄吗？有，不多。有不多。女士的退休金情况呢？我退休金不多，2000多。老家退休的是吧？对。那还有什么问题呢？每月的花销吧。1000，富有余。真的呀？那每天是自己做饭吗？我都是我自己啊。那可以啊。自己烙点饼，自己擀点面条，炸点酱。您的一个月花销多少，女士？我花销2000多吧。哟，那漂亮衣服想买的时候就够吗？嗯，就是啊，嗯，把2000左右吧，2000多吧。2000吧，就有点舍不得买衣服了，先生。是呗。那我给添呗。哎，这就添对了。是是，我就说不是说也每个月都买吧，对不对？先生实诚人。我给添呗。那你添完之后，这生活费怎么办？你要买多少钱的衣服呀？就是我，反正就这4000块钱，你要多花点，我就少花点呗，我紧着你，是不是？嗯，多好的态度啊！行，还有什么问题？先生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呀？我倒没什么，只要能说到一块儿，嗯，是过日子人，什么事儿都好商量。那我们也更多的了解一下女士吧，好吗？行，来看看我们4号女士有怎样的故事、怎样的人生，一起进入她的原来是你的环节，请看。里里外外一把手，希望你稳重大度有担当。这看来家务干得也不错，是吗？这么多年不说太好吧。嗯，主要就是跟那个孩子他爸分手以后呢，就自己出来做点小生意，那时候就好面子嘛。嗯，但是我们单位呢没有下岗，我们是大型的企业，过去就是齐齐哈尔车辆厂，就是铁路上的货车呀、篷车都是我们生产和制造的。嗯，我们没有下岗，所以跟他爸分手以后呢，觉得好面子。那时候我们在单位也是有头有脸的，哎，对，都认识，基本嘛，请长假就出来自己呢做点小生意。做小生意，第一步卖服装，后来开饭店，再后来呢就是开旅店。这个旅店呢就一直开到今天吧，可以说，刚就是家庭小旅馆。嗯，有之前讲过几回哈。对，在火车站附近。刚开始的时候全租的房子，租了4套，后来买了2套，买两套，那2套租的就不租了，不租了从哪去呢？这不上一次选择嘛，上选择之后我就回去了，回去也在经营当中嘛，就也不能说得马上就是处理好啊，处理好，接着就赶上疫情了，嗯，这不这回我就把这个旅店呢。就租出去一个啊，又留一个，就来回回老家有个住处啊，嗯，是吧？就是现在就是专心的就可以，就是在北京找个伴儿。嗯，为什么在北京找个伴儿呢？因为女儿在北京，我女儿在望京自己开普拉提工作室，我女儿还没有结婚呢。虽然没有结婚，但是也没有负担。嗯嗯，这不是我在这个北京周边也买了2套租房，都落在女儿名下了，在霸州一套。燕郊一套，嗯，我现在就是在跟女儿在那个燕郊住，啊，没有什么负担。希望对方是一个稳重、大度、有担当的人哈。啊，嗯，对，我挺喜欢，就是男士有知识、有文化、稳重、大度、有担当的这个男士。是不是也是之前的那个丈夫？
不是这样一个人。其实我们俩这个离婚嘛，可以说像上次说的，就是话赶话把婚离了，年头太长了，那时候就是岁数年轻太小了。当时呢，就我们都是工厂的工会积极分子吧，就这么样式的，就是自己属于自由恋爱吧。他也很聪明的，他会乐器，那是1992年、1993年吧。刚有夜总会舞厅的时候，他就出去业余时间可以就是伴奏挣点外快。那时候我们工资也就1-2百块钱吧，但是他一个月1500块钱，这就挺多的了。所以就是回来晚，那时候孩子小，我还得就是天天接送孩子，而且呢还得就单位工作还忙，所以就是回来晚我就成天年轻啊问呗，问他就不愿意，就是一个不服一个较劲。那时候谁也没通知各自的父母，就说你不离怎么的，我不离怎么的，我们俩就把婚就离了。所以那时候就是岁数小，要是现在就不至于了。所以听起来其实你前夫还是有不少让你觉得挺好的地方的哈。啊，但是恋爱嘛，啊，也没有办法回头了，都已成为过往了。对，年头太长了。就以后希望找一个就是大度稳重一些的人啊。对。哎呀，刚才你还说希望找一个有知识、有文化的啊，我挺喜欢的。我说话直啊，要非要求这方面特别重要。那对不起，我还真达不到。您别着急这么说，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啊。这个所谓的知识文化，对于女士来说重要归重要啊，但是我们选择另一半的时候，应该怎样去考虑这个问题哈？我印象中啊，就是您上一次呢，好像提过，就是自己会开车。啊，对，是吧？然后想找一个有车会开车的人，对，想两个人一起呢，自驾游，不管在北京周边呀，还是全国各地啊，自驾游，这好像是你对老年生活的一个期待。那这位先生呢，我不知道啊，就您会开车吗？会，会。然后你有车吗？有，有。哎，特别好，这就是一个特别有利的条件。我是95年的本儿，我看中这女士，我也有这方面的想法。成了，我们俩可以自驾游。哎呦。走一个月、俩月、几个月都成，都不上班了，这岁数。对，走哪儿住哪儿，反正就2顿饭。对，有这打算。哎，在行走中就能够知道，也许我们没什么文化，但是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可能我们就变得有文化了。我觉得其实还挺有匹配度的。知识文化表象是说，好像希望这个人学识高一点，但其实背后隐藏的深层次的含义是说，首先就知识文化的人，在这个年龄段，他年轻的时候从事的工作应该会相对好一些，那么他的整体的经济条件也不会特别差。再一个就是具有知识文化的人，他的眼界和格局会大一些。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您更渴望的这种所谓的知识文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男人要大度啊，这个男人要有担当，这个男人要能够包容女人的一些小缺点、小任性、小毛病，而不是跟女人一样斤斤计较。啊，所以对面这个叔叔不是您心里的那种理想类型。但是我想给叔叔一个建议啊，就是无论您喜欢的女性是什么样子的，可能今天不是对面的李阿姨，以后变成了王阿姨、崔阿姨。只要是喜欢的，您一定要勇敢地去追求。就是我们经常说一句话，女人最怕的是什么？最怕就追，要会追，知道怎么追，可能就追到手了。如果一开始就打退堂鼓了，那可能本身女性也会觉得这个人不够爱我，他也不值得我爱。谢谢老师。老师从不同角度来帮你们做解读啊。我认为每个人都应该有勇气去面对自己心中的感情，并且把它表白出来。所以接下来是先生的表白时间了，您准备好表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需不需要老师帮您支支招？需要。需要啊。那梁老师算了，别支招，老是土味情话。王老师给支支招呗，怎么表白可能更适合我们这位先生？然后您可以这么说，你说这个桂平，那个你和我有共同的梦想啊，就行驶在路上。哈，我们一边观看风景哈，一边慢慢一起变老，我觉得那是一个很美好的愿景，我们一起行走吧。哎，不让我说我也得说，他这话都太长，他俩话都太长。哎，来来来，请。慧萍不是爱美吗？慧萍，以后你的口红我都包了，记得给我点一丢丢啊。什么给我一丢丢？什么意思啊？就是他的口红我都包了，记得。
给我一丢丢。完全，我也是重点，这观众都明白。你知道我听的是什么意思吗？你看这我们不一样，我是想，我这就是4000多块都花了，能够剩点吗？对，很明白，口红我都给你包了，给我一丢丢吗？啊，哎，我的鸡皮疙瘩，是这么回事啊？我听懂了，我没听懂。什么年代，都新时代了，都新玩法了。然后你教的是我们60岁左右的叔叔跟阿姨吗？老来翘吗？怎么了？翘夕阳？行，来看看，估计先生到现在也没听懂，你听懂了是吧？对，先生听懂了吗？没有。你看看，对，咱用自己适合的，咱习惯的方式表达吧，这好不好？这没知识来了。金英老师还支腰吗？金英老师唱一句还走调，你不唱了。来个广东话。不唱了。不，我觉得就说一句话吧。说，一会儿这么说啊。说桂平，你笑起来真好看。像春节那会儿一样。我希望你的后半生都为我而笑，我会让你永远笑得像个小姑娘一样。哎呀，先问问慧萍，我觉得三位老师哪个人的方式你更喜欢？那个，李阳的吧。哎呀，又选一个，我们是没有说错了，嗯，不是，还说错了，关键长还来说错了。说李阳的吧，太年轻化了啊，与时俱进。难道与时俱进？难道这句话您心里边没有点小波澜吗？是轻飘。轻太年轻化了啊！然后呢？哎，我跟你讲，这么着吧，不是轻这句话，要是我们老哥说出来，绝对挨大嘴巴，直接拜拜了您的，是吧？走了，玩哪种？反正李阳老师已经 pass 了，您再说说，王毅老师这种呢，实实在在的。嗯，挺符合咱们的，还有金英老师那都行。嗯，行。您虽然没听懂李阳老师教您的是什么，但是不重要，因为慧萍不喜欢，所以您就按照金英老师和王英老师教您的，您再结合自己的实际情况来。两位，请起立，请表白。慧萍，我挺羡慕你的，我会陪你一直走下去，一直变老。按我的话来说。你给我一滴水，我可以还你一桶水，我陪你到终身。哎呀，就是最好。对，慧萍不着急答应啊，但是先生的真诚我们看到了。我们在最终选择的时候，看看你们的决定好吗？先生紧张，喘口大气，咱们最终选择见，好吧？好，我们所有男女嘉宾都已经登台亮相了，他们之间会有牵手成功的吗？让我们一起进入最终选择环节。一号先生献花吗？都挺优秀的，今天我就不献了。哦，二号先生呢？今天我考虑，我先不献了，我有我的想法。他不是北京户口，因为不是北京户口，你就享受不着北京一些待遇。哪儿都不错，就是户口的事。我就想找一个北京户口的人。谢谢先生对我的欣赏。嗯，谢谢。好吧，那三号先生您献花吗？嗯，献吧。来，掌声鼓励一下。来，花献给谁呀？献给4号慧萍。慧萍啊，来，有请。哎呀，这袅袅挪挪的走来了啊。今天我把花献给你，你有一片情，我有一颗心，全交给你。你看人家这说的多好呀，双手献花。我先谢谢你对我的关注和欣赏，我再考虑吧。啊，你拒绝了？没关系啊，我们先回到各自的位置上啊。谢谢，不好意思。哎呀，有点遗憾啊。没关系，我觉得能勇敢的表达，其实就是离幸福更近了一步。能看出来三号先生有一点沮丧，但没关系啊，我们也这么多的观众朋友，电视机前的朋友们看到了真诚表达的您，我相信幸福离您会越来越近的，好吗？也祝福我们其他几位，希望你们早日找到幸福。谢谢我们三位老师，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会。70岁的李先生晚年选择在养老院度过，但
65岁的苏女士晚年选择与子女一起生活，但喂，妈，我晚上加班不回去吃了啊。63岁的张女士晚年选择与朋友一起度过，但看看都这个点了，咱们该吃饭去了。行啊，咱们吃什么呀？哟，来电话了，老公，那我先走了啊。嗯，拜拜，拜拜。不一样的选择，不一样的生活。